新北市陈怡君议员与赶路的雁泉人关怀协会，7月22号、23号将在马公公园3楼演艺厅举办反毒 3D 电影体验活动，希望借此将反毒观念深入社区。活动从即日起开放报名，一共有6个场次，欢迎家长带着小朋友一起来观赏。暑假即将到来，为了让儿少远离毒品，新北市议员陈怡君与赶路的雁泉人关怀协会在新店警分局共同举办新店区500万参与式预算 HP 全方位反毒教育开跑暨警察节活动记者会，宣布7月22号、23号将办理6场 3D 互动反毒电影。即刻起，今天6月15号警察节起，我们就可以扫描我们的 QR code 直接上网报名，每一个场次在马公公园3楼演艺厅，额满是190位。希望呢，爸爸妈妈可以带着孩子在暑假呢，带他们一起来参加我们的看电影、听故事、玩遥控。赶路的雁执行长刘浩牧师表示 ，HP 全方位反毒教育主要是透过 3D 互动科技，让社会大众与青年学子借由身临其境、剧情引导、同侪关系、现身说法、互动教学的方式，了解毒品对人的危害，让反毒观念深入社区，营造健康无毒的环境。让参与的孩子们能够很清楚地知道，当毒品入侵人体了之后，第一站就是要攻击破坏。毁损人的脑部，那是怎么样毁损的，怎么样破坏的，这个过程透过这个 3D 的身临其境的电影，让他非常的清楚能够了解到。第二个部分是剧情引导，能够让孩子们知道整个毒品的产业链，它的背后有一个恐怖的叫做这个恐怖组织、恐怖集团在掌控。而新店区公所与新店警分局也期待透过赶路的雁泉人关怀协会这次所举办的 HP 全方位反毒教育，号召全民一起反毒。反毒的工作 不只是警察或是刑事检调单位应该要反毒，其他的包括学校，包括我们每一个家庭，所以所有的这个只要是这个认为毒品真的是危害整个一个社会的，都必须要大家一起来，大家一起来反毒。所有的这个志工，还有我们的辖区的朋友就是市民，如果有这个毒品就是有这种治安不力人口，他可能有吸毒的话，能够提供我们，那我们能够来这个马上予以这个逮捕反毒 3D 立体电影7月22号、23号将在马公公园3楼演艺厅举行，即日起开放报名，如有疑问欢迎洽询新北市议员陈君服务处。记者陈君、张明奇，新店采访报道。